虽然说这个人1个月只会开1次啦，但是搞不好你们多催他几下，他会多开一下。我有去偷看过，虽然没有开台。赶紧的追随。为什么要播第2圈的同一首歌？好听啊，因为好听所以一直听啊。哈利伯恩呢？虽然说是可以换歌，没错啦。